全中国最高大的古代观音泥塑，便是位于天津市蓟州区的辽代独乐寺观音像。它所在的独乐寺始建于隋唐年间，如今寺内尚存两座辽代建筑，分别是独乐寺山门和独乐寺观音阁。这两座建筑都重建于辽统和2年，也就是公元984年。算到如今，它们都有了1041年的历史。中国的辽代木构建筑一共就8座，独乐寺自己就占了2座。这2座建筑能流传1000年，那是真的不容易。至少他们撑过了28次较强的地震，其中就包括唐山大地震。当时院内的明清建筑给震毁了一大片，但观音阁就掉了点墙皮，其坚固程度可见一斑。除此之外，山门内的哼哈二将也是辽代留下的塑像，而观音阁内的壁画则是元代的壁画。因为独乐寺拥有如此多的宝藏，所以这里是当之无愧的全国重点文保单位，同时也是游戏《黑神话：悟空》的取景地之一。当初我们一直觉得安神寺的这座建筑就是独乐寺观音阁，后来发现完全不一样。游戏里的这座建筑是杨奇带人搓出来的，所以我们当时就把这个取景地给否了。但是后来我们又发现一条新闻，说游客曾委托一家苏州公司到独乐寺扫描过，那取景这个事儿就可以实锤了。但游戏中并未直接出现独乐寺的元素，希望在 DLC 里能看到它。所以本期视频也是我黑神话：悟空巡礼系列的第41期，各位可以在我的主页找到黑神话：悟空的节目合集，从而观看系列内的其他内容。独乐寺这个名字的来源有很多说法，其中最广为流传的那一个，说的是安禄山认为独乐乐不如众乐乐，然后就起兵反唐了，寺庙也因此被命名为独乐寺。我初次去独乐寺是2014年的事儿，那会儿蓟州区还叫蓟县，我当时完全不会看古建筑，随便逛逛就出来了。第二次是2024年的正月15，我去这边拍视频，那会儿观音阁内部禁止拍照。第3次是2024年8月15，这会儿观音阁终于让拍摄了，害得我又多跑一趟。好啊，好得很，给天津文保点赞。待会儿如果你发现季节错乱，不要惊讶，因为素材是分多次拍出来的。本期视频的参考资料是梁思成教授的《蓟县独乐寺观音阁山门考》，以及陈明达研究员的《蓟县独乐寺》。工作的时候要称职务，有这2位大师珠玉在前，这视频不就好做了吗？喜欢古建筑的朋友完全可以拿这些资料练练手，做出你的第1期古建筑视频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工，这次一定点关注，下次旅行不迷路啊！我目前在这个地儿是天津市蓟州区的独乐寺啊，终于来这儿了。待会儿咱们就来一起好好逛逛这儿。独乐寺旁边就有停车场，自驾很方便，从停车场绕出来就是渔阳古街，这附近有的是吃饭的地方。再往前走一段就来到独乐寺的门口了。进门之前可以先看一看导览图。现在我们准备进门了，全价票50元一张。独乐寺入口的附近处处都是历史的痕迹，周边还有存行李的地方。我们进来之后走进
为告别的终章吧。总有些他乡成了故乡，总有些牵